陈恩、慧宇、怡珍、逸轩、静涵、静明、怡颖、玉清、晴雨等9位。为大家带来的是《隐形的翅膀》。大会报告，大队接力男子组第一组参赛的队伍有志邦街组、东洋实业、台湾电力经营区、瑞士药厂、台南纺织、各业工人联合会这以上是参加男子组第一组的选手好，我们掌声欢迎他们精彩的演出。男子组第2组集美实业、统一企业、统一实业、石虎多纸业、大成长城、永兴公司这是第2组参赛的选手，也请做好准备。场中呢，现在进行是第2比赛的最后一个项目，1分钟收获参加的是有上文文业创业职业工会、台南市各业工人联合会、台南市解说员职业工会、台南市师范职业工会、台南市市中心职业工会、台南师范服务人员职业工会、台南各业工人联合会职业工会、台南市工程人员职业工会、中华法人台南市劳工志愿服务协会选手加油这是经过我们的这个比赛。好，大家一定要进行的这大队接力。谢谢精彩的演出。我们没有想到本身呢，他也可以来弹奏一些流行歌曲。接下来要进行的是